局部的手肘的运活动啊。要当我回来的时候，我是你看指尖肘每一个关节往前面跟，但是背不要弯，肩可以出去，肩胛骨松开往前，到这边以后打开，松开，合，肘肩相合，这个时候胯也向内合，合，肘肩向前，往上拉，这是以肘来带的啊，拉，指尖向前。往前，手肘不要掉，手肘保持到朝上的力。前肘扣，胯扣，往前延伸出去，松开，胯松开。这是前旋肘啊，打开，开胯也开，好，还是一样。回来，现在走侧旋肘，松开，合。提，胯撑起来，开，好，指尖向两侧延伸出去，手肘不要掉，手肘保持到往上，肩膀扣，胯往里收，好，松开，手指翻，掌翻开，手肘翻，肘翻肩，翻开，胯往前开。胯落，手回来，来一个肘提，往两侧提出来，你拉出来这条线，指向两侧，一边延伸一边转，不可以这样走啊！那这边出来，你看这手出去是。一边出去一边转，一边出去一边转，这样子走的，啊，这个肩要扣，一边走，这个肩一边扣，手肘不能掉，手肘不可以下来，也不可以这样走，你的这个手出去尽量保持到肩的这条线的高，不要这样走，尽量保持到，你看尽量提高，尽量走这个线，但是。不要歪，所以这个肩要松哈。好，起来，侧面提起来，往两侧提高，延伸出去，提高肩扣，提高，出去。好，松开，翻，划开，好，回来，手往两侧延伸。提起来，好，后旋肘，提高以后，这个手还是贴到腋下，手往后的时候贴到腋下，尽量高，所以肩膀还是要扣，你看，贴到腋下，往后插，好，这时候肩是开，肩在这边肩是扣的，刚伸出去的时候肩是扣，脊椎直，腰直，不要倒，先扣。扣，往前面，不对，扣，来，你们再看，扣，这样子，先扣，你没扣，对，肩膀先扣，好，扣，往上抬的时候开，提起来，指尖相对和。掌往外按，肘往两侧开。好，再来一个后旋肘，松开，翻胯也翻，手肘打开，提开，后叉提高，尽量高。扣，胯也是扣的，好，提高，翻，开，打开，收回来。